那咱们接下来呢，再继续把这个东西给完善哈。那现在呢，咱们已经把这个界面给搭建好了，然后界面上面的一些处理啊已经做好了啊。接下来要处理就开始处理这个导航条上面的东西了啊。好，那处理这个导航条，那首先啊，我们讲哈，在滚动过程当中哈，是不是来去修改导航条的一个背景图片啊，对吧？在这个滚动过程当中啊，去干嘛呢？去修改导航条的一个背景图片啊。背景图片，那你设置它一个背景图片，那怎么设置？是不是来创建一个图片啊？在这里边来去给它创建一个图片啊，来个 UI image 哈，来个 image， 根据什么来创建一个图片呢？我们这个地方是不是来去在这个走的过程当中哈，设置的这一张图片啊，应该是一个什么呢？是不是要设置它一个透明度的一个图片啊？对，要根据一个透明度啊，根据这个透明度啊来设置啊，来生成图片啊，就是根据透明度啊。好，根据这个透明度，好来生成图片啊。好，那根据透明度来生成图片，当然咱们先干嘛？是不是应该先把这个透明度给它求出来？就是先求什么呢？就求我当前滚动的这一时刻呀，这个透明度应该是多少啊？咱们应该把谁求出来？把这个透明度给它求出来啊。好，那透明度求出来怎么求？是不是先来这个地方再定一个透明度啊？那个阿尔法值哈 ，ALPH。阿尔法值这个值哈，那看这个值是不是变化的呀？你看是不是我从这个地方往上走到最后的时候，走到这个64的时候，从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你看是不是？你看我是不是应该是从这个点啊？你看我这个地方应该是走了多少啊？走了多少？是不是？好，在这个地方来，我们应该算一下，我这个地方应该是不是从这个地方来往上走到这个地方来啊？你看我从这个地方走到这个地方来啊，应该走多少？好，136吧，对不对？好，那136之后来看，咱们在这个里边哈，当这个 offset 呀，好，当这个 offset 值为多少的时候，它会136啊。那后面这个值啊，我们讲是不是136啊？那最好是加一个点0哈。好，你这个地方是不是个 offset 呀？对不对？好，你这个 offset 值哈，你看是不是？我应该是把谁呢？把这个示例程序给打开，这样给大家看哈。你看是不是从这个值啊？是不是从这个地方往上走啊？走到这个地方的时候，这个阿尔法值正好等于多少呀？是不是正好等于1啊？对不对？是不是正好当我这个值啊走到136的时候呢，正好等于1啊？你可以干嘛呢？你可以在这个里面把示例程序给它打开啊。好，我把这个示例程序给运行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啊。在这个里面，是咱们的预习代码在这个里面哈。好，找到这个之后，找到这里面之后，这里面哈，一个业务处理之后呢，把它打开。打开之后，我可以在这里面干嘛呢？在这个里面啊去做一个打印啊。在哪个地方呢？在这个里面哈，在这个里面打印什么呢？我打印个这个 offset 来个，这个来打印一下 nslog 一下，来个什么呢？来个百分 f 哈，百分 f 之类这个地方 offset 一个 y 哈。好，把这个 offset y 给打印下来，咱们看一下，正好走了多少时哈。来这个地方给它清空，给它拉大一点哈。你看一下，咱们这个地方这个值哈，其实你可以干嘛呢？你也不用计算，你直接把这个偏移量呀给它打印一下，是不是就可以了？对吧？咱们不要在那地方想半天，在那地方想这个值应该为多少，你是不是直接在那地方给它打印一下就可以了？你往上走，是不是走到这个地方值啊？为多少的时候啊？是不是？我刚才你注意看，是不是我从这个地方135吧？对，再往上走一点点啊，是不是136啊？差不多136的时候啊，这个导航条正好干嘛？正好是不是给我等于个1啊？对不对？所以咱们这个地方就给它来写一个，当它正好等于136的时候啊，你这个值哈正好等于多少？是不是正好等于1啊？对不对？是不是这个值正好等于136的时候啊，这个跟这个是不是一除啊等于1啊？是不是1乘1结果等于1啊？对不对？所以这个值呢，这个地方是变的吧 ？offset 一个offset 值吧，对吧？好，那咱们以后在课法当中呢，经常会用到这种方式啊，就是。当你发现这个值啊是变化的时候，那你干嘛呢？你就可以去找它的一个最大值啊，就是这个地方使用的一个方法是什么方法呢？就是找最大值的一个方法，找最大值。你看咱们这个地方是不是找最大值？好，你看是不是讲哈，这个值什么情况下最大？最大值为多少？我这个阿尔法值啊，最大是不是等于1啊？对不对？什么情况下等于1啊？是不是当你这个偏移量等于
等于多少的时候等于1啊？是不是？当你这个值哈，你这个值是变的嘛，对不对？哎，是不是？当你等于136的时候啊，哎，你正好等于1啊，对吧？那这个呢，咱们在以后开发当中啊，经常会用到这种方式，就是去找它一个最大值的一个方式，就是先去找一下，哎，什么情况下它最大哈？就是当这个136的时候，当你这个高度哈走了136的时候，正好呢，我这个值最大，最大等于多少呢？最大等于1啊。那我现在这个阿尔法值是不是求出来了？对不对？好，阿尔法值求出来之后，那接下来干嘛呢？是不是来去修改导航条一个背景图片？那咱们现在啊是把这个透明度啊，这个可变的这个透明度啊，来给它求出来。求出来之后呢，就来去修改这个导航条一个背景图片。那你现在要干嘛？是不是应该把这个图片给它搞成一个透明的呀？对吧？好，那怎么样把一个图片给它搞成一个透明呢？咱们在这个地方呢，你可以使用一个分类哈。是一个分类干嘛呢？咱们讲啊，这个导航条上面的内容啊，是不能够这个控件啊是不能够设置那个透明度啊，对不对？控件是不能够设置一个透明度，咱们的颜色可以设置透明度啊，对吧？好，你可以干嘛呢？你可以把一个颜色哈，把颜色呀生成图片。好，把这个颜色呀给它生成一个图片。那比方说，我这地方有一个颜色 UI color， 好，这地方有一个 color， 那咱们 color 里面是不是一个 color with 啊 ？with 什么？with 一个 RGB 啊，这里面啊，或者是一个 white 哈。那我先用这个 white， 那后面再给大家讲这个 RGB 什么意思啊？那这个地方是不是一个 white 呀？对不对？好，那这个地方是不是要求我们传一个值啊？对吧？好，那传一个值之后来看一下，这里面这个 white 它里面这个参数啊，它这个值是多少呀？啊，是不是0到1啊？对不对？好，这个0到1，当你传1的时候，我问你这个地方应该是白色还是黑色呀？啊，当你为1的时候是一个满色呀，哎，满色是不是这个1啊？当你为1的时候，这个地方传1的时候，它就代表是一个白色哈。咱们在这个地方先记住哈，咱们后面还会介绍一下这个颜色哈。你看，在颜色的一个后面啊，是不是可以跟上一个透明度，对吧？哎，咱们在这个地方就可以啊，你把一个颜色给它生成一个图片，然后呢，你把这个图片呢给它设成一个透明度，那咱们这个地方你是不是把这个阿尔法值啊给它放到这个地方来？那这个地方呢，我是不是去创建了一个颜色呀？对吧？这个地方是什么 UI color 吧？哎，这个地方一个阿尔法 color 吧，这是不是我一个透明的一个 color 透明的一个颜色啊？好 ，COL 啊。好，那我现在颜色有了之后呢，然后干嘛呢？就要把这个颜色给它生成图片啊。好，把颜色给它生成图片，把颜色生成了图片。那怎么样把一个颜色给它生成一个图片呢？那咱们这个地方呢，咱们现在它是使用绘图的一个方法来生成一个图片啊。咱们现在还没有学绘图啊，咱们过2天再学这个绘图啊。那这个地方呢有个分类啊，就是你可以啊直接传一个颜色进来之后呢，然后它就可以啊把你这个颜色给你生成一张图片。那我就把这个分类给它导进来。导进来之后呢，这个分类使用起来也非常简单哈。哎，它里面提供一个方法，就是你给我传进来一个颜色吧，那我干嘛呢？我就给你啊生成一个图片进来啊。那看我在这个里边，我是不是要使用这个分类啊？我干嘛？我是不是把你给导进来哈？好，我就把你这个 UI Image 这个分类啊给它导进来。导进来之后，你在这个地方呀，是不是就可以使用了？来，我这地方是不是把颜色生成一个图片，对不对？好，那你直接调什么呢？调用 UI Image 哈，好 Image with 一个 color 哈 with color， 那这地方是不是要求传一张图片，对不对？好，传一张图片，你是不是把这个阿尔法，你这个透明的这个颜色，好是要求传一个颜色哈，你是不是把这个颜色给它传进来啊？对吧？好，那传进来这个方法，你看这个是不是咱们自己写的一个分类的一个方法呀？对吧？好，那分类这个方法里面分别有这么多哈，那这么多之后呢，咱们学完绘图之后，你再看这里面哈，哎，你就明白分别每一行代表什么意思了哈。咱们这些东西啊都是会学的哈，就是怎么样去生成图片，咱们后面都会学啊。好，那看我现在这个地方是不是生成一张图片啊？直接是一个 UI Image 哈，这个地方就是我生成的这个阿尔法这个 Image 啊，就是透明的图片嘛，对不对？好，那这个透明图片设好之后，那接下来干嘛呢？接下来啊，你就开始哈来做这个处理了，来设置导航条修改，这回真的做了这个修改导航条一个背景图片了吧，对不对？好，那修改这个导航条背景图片，是不是拿到这个导航条，拿到它一个 navigation bar 来设置它一个背景图片 ，set background 的 image 哈，在这边来设置一下。那这第一个参数是不是就是我这个阿尔法呀？阿尔法它的一个这个 image 我透明的这个图片，那后面这个东西是不是 UI bar measure 是 default 呀，不是这个哈，哎，一定要注意啊，这里面是这个默认的这个样式才行啊。好，那我们放到这里面来，好，放到这里面之后，我们来运行一下，看一下我们现在有没有来去设置一下，就是做的刚才那种效果啊。来，我现在往上拖，你会发现这个东西啊，在慢慢的这个透明度啊，在慢慢的往上加深嘛。对不对？你看，再往上走，慢慢的往上加深了。你看，是不是逐步的在往上加深了？快到1了吧？对。好，那你注意观察这个导航条。我现在当再往上走的时候，你看，它是不是瞬间变成什么了？
是不是变透明了？对不对？哎，当发现什么嘞？哎，有讲哈，在这个阿尔法值的时候，当你为1的时候啊，正好当为1的时候，它干嘛呢？它又把你这个图片来让它给它变一个透明的一个样式了。你看是不是在这个地方还没有快透明的吧？对不对？好，当你往上走的时候啊，它又给你做这一个处理了，对不对？是不是讲哈，这个地方你还不能够把这个阿尔法值给它设为1啊，对吧？好，那你可以怎么做？你是不是可以判断一下，我不让你等于1，是不是就可以了？这个阿尔法值哈，哎，如果你大于等于1的话，干嘛呢？大于等于1啊，我让你啊等于多少？阿尔法值啊，我让你等于一个0.99哈，0.99是不是接近1啊？对不对？好，他做了一些处理嘛，那这个时候咱们就想法子给这些东西啊给它屏蔽掉哈，就是他做了一个判断哈，咱们避免他那一种判断嘛，对不对？哎，他是不是到1的时候哈，他就又自动把你这个东西啊给你搞成一个透明了的，对吧？那你怎么做？你说不让它到1啊，你给我到0.99是不是可以了？对吧？好，那这个时候我们看啊，现在这种效果有没有做好？我现在往上拖，你看现在是不是往上走啊？往上走，这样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现在这种样式已经可以了啊。好，那可以之后呢，那咱们这个东西啊，就差不多做完了。那还有一点呢，什么呢？就是我这个里面这个上面是不是应该有个标题啊？对不对？好，有一个标题啊，我这个标题是不是也应该跟随着我透明的一个效果，对吧？好，你看这个里边我这个标题啊，你看这个标题是不是也慢慢的跟随着我透明，慢慢的在增大呀？对吧？那咱们呢也把这个标题给它做一下啊。那这个地方呢，这里边呢，我们主要是刚才看了这一块儿，就是你混合过程当中哈，我就给你生成了一个透明的一个根据一个颜色哈，给你生成了一张透明的一个图片，然后呢，把这张图片啊设为你的一个背景图片。这种方法做的哈。好，那这种方法做完之后，咱们接下来干嘛呢？再设置它一个标题啊，来设置标题。好，那设置标题啊，你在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要给它设置透明度啊？对不对？你现在要给它中间这个地方设置透明度，你直接设置，我们设置标题怎么设置？是不是直接设置它一个 title 啊？对吧？好，直接设置它一个 title 之后，我们这样设置它一个 title 是不是没有办法去设置它一个透明度啊？对不对？那我们可以怎么做？什么可以设置透明度啊？这个空间啊，对不对？我们在想能不能给它放一个 level 在这个地方呢？怎么放？是不是我在这个地方来 self 点 navigation item 嘛？它是不是有一个属性叫 title view 这个属性啊？对不对？好，那有一个 title view 之后啊，我们在这里面干嘛？是不是给它创建一个 level 呀？好，那来个 UI level 哈，那新啊，来个 title title 啊。好 ，title 搞好之后，是不是在这地方来个 level， 来个 alloc 之后来个 init 啊？好 ，init 之后是不是 title 你那个 text 啊，给我等一个值啊？哎，在这地方是不是给我设置一个值？来一个个人详情页吧，好，个人详情页啊。好，那这样放好之后，我是不是把这个 title 给它放到这里面来啊？对不对？好，那你看我现在来运行，来看能不能看到 title。我们现在来想一下能不能看到啊？来看，哎，有没有 title 啊？是不是没有啊？为什么？我是不是讲这个导航条上面这个空间啊，你是不是要给它设置尺寸大小呀？对不对？你这个 title 有设置尺寸大小吗？是不是没有啊？那怎么做？是不是让这个 title 干什么事情啊？哎，自适应是不是就可以了？来个 size to fit 呀？你看一下，我们直接调用这一个方法，让它这个title level 和自适应啊，你看这个东西啊，是不是就出来了？这个个人详情页是不是就出来了？对不对？好，那出来之后呢，那有个问题啊，什么呢？我是不是你看它这个东西啊，一直是不是显示的？我是不是要让你这个个人详情页这个东西啊，应该是给我搞一个透明的一个样式吧？对不对？好，那应该怎么做？是不是设置这个 title 它的一个阿尔法值啊？好，那假设一开始是不是看不到阿尔法值看不到，一开始是不是等于0啊？对不对？好，那等于0之后来看，你看啊，哎，设置这个阿尔法等于0有效果吗？是没效果啊。那你还记得我上面写了一句话吗？哎，导航条或者是导航条上面的空间哈，设置透明度是没有效果的吧？对不对？我现在是不是在导航条上面设了一个空间啊？放了一个空间进去啊，放了一个 UI level 进去啊？你看它一个阿尔法值，给它设阿尔法值是不是没效果呀？对不对？好，那没效果怎么办？没效果我们就办不到了嘛。这地方啊，我们还是可以办到的。哎，我这个 label 呀，是不是可以设置颜色呀？对不对？我们 label 是不是可以给它设置这个颜色？我们这个 label 它是不是一个 text color？ 我叫有这样一个属性嘛，文字的一个颜色呀。你是不是可以给它设置颜色呀？那颜色我是不是可以透明啊？你讲空间不能透明，我的一个颜色你没管到吧？对不对？好，那这地方呢，咱们就可以给它设置一个颜色 UI color 哈，那个 color with 好 color with 一个white 吧。好，这地方是不是一个你设置什么颜色？是不是一个黑色呀？黑色应该填什么呀？哎0嘛，哎你是一是白色吧？哎其实
好，对吧？黑色是最纯洁的一个颜色，对啊。好，那看这后面是一个阿尔法值啊，对不对？好，那阿尔法值你想要让它透明度多，是不是填一个0啊？对不对？好，那填一个0之后来运行，看一下，我现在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这个标题啊，是不是看不到了？对不对？这上面这个标题啊，你看是不是透明了？那接下来干嘛？是不是就是等会儿啊，我干嘛呢？我滚动过程当中啊，我再去修改这个 label 的这个颜色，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那我现在要干嘛？我是不是要在底下这个地方呀拿到什么？是不是应该拿到我的一个标题啊？这地方应该是拿到标题啊，拿到标题。好，你想要在底下这个方法里面拿到标题啊，拿到上面的这个标题应该怎么做啊？是不是应该是？好，你看我能不能这样做好？我看这样做能不能啊？哎，你是不是可以啊？在地方搞一个 7 点 navigation item 嘛？你的一个title view 哈，我这样是不是就拿出了你了？你是什么？你给我取出来的应该是一个 URL label 吧？对不对？哎，你取出来的应该是一个 URL label， 我看一下行不行啊？好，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是咱们的一个标题啊？我就不想定一个空间了嘛。好 ，title title 啊 title 这个 label 哈，好，那这个 title label 取出来之后啊，那你在这地方是什么？我是不是可以设置这个 title label 你一个 text 一个 color 哈，这一个值哈？那干嘛？我是不是把你上面的这个东西啊，好，把你这个值哈，给你拿过来重新设置一下呀，对吧？好，在这个里边呢来重新设置一下。那这个里边呢，我给你强转一下哈。好，强转一下之后呢，我是不是来 URL label 吧？好，来个新哈，来个 label。好，那你看这个时候我们用这种方法来设，这个地方应该传什么？是不是一个我们的一个阿尔法值啊？我们上面计算的这个，或者是我给你干嘛呢？我给你拿到上面来设置。我先设置它，好，先设它之后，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是这个阿尔法值啊？对不对？好，那这个阿尔法值来设一下之后来看一下，我们这样做行不行啊？不行，咱们再用其他方法啊。你看现在是不是在这个地方是不是一开始看不到呀？对不对？好，我现在往上走，你看这个文字是不是出来了？对，现在这个文字啊都已经出来了吧？对吧？哈，那你就可以利用这种方式来拿 label 它。哎，这个呢，咱们用什么呢？用它一个特性嘛。它这地方是不是设置它一个 title view 啊？那咱们上面设 title view， 它们两个肯定是同一个东西嘛。那我就直接这样取了哈。你如果没有这个东西怎么办？是不是搞一个成员属性啊？在上面定一个成员属性之后，然后你在底下这个作用范围啊，是不是就可以拿到了？对吧？好，那这个呢？这个咱们就利用它一个特性，这个模型的一个特性啊来做的一个这个东西。好，那这个咱们这个个人详情页基本上已经做完了。那咱们通过这个个人详情页呢，主要来学习哪些东西呢？主要就是来学习这个导航条啊，它上面有哪些注意点，还有呢，它这些注意点哈，我们如果想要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来处理啊？就是最主要就是它上面这个透明的这个东西啊，我们想要做的东西怎么做呢？我们它不让我们设透明，我们可以设置颜色怎么样？我们可以把颜色生成图片的这种方式来做啊。好，那这个就是个人详情页它一个业务逻辑啊。那我们来把这个业务逻辑呢也给做完了。